乐坛天后 Lady Gaga 曾经在纪录片讲过，当她每次登上事业高峰，恋情就会无疾而终，但是她都没有因为这样而放弃。这日 Gaga 就在社交平台宣布新恋情了。相入面见到 Gaga 和男朋友在游艇上面甜蜜相拥，男方望住 Gaga 的眼神还充满爱意。根据外国传媒报道，男方是一位慈善企业家，在哈佛大学毕业。他们已经拍了个几月拖，之前 Gaga 出席表演的时候，男友都有和 Gaga 的妈妈一起在贵宾包厢里面欣赏 Gaga 的演出。 Fans 都纷纷留言替 Gaga 开心，希望他今次的恋情可以开花结果啦。